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神力切割器的使用方法，它的基本配备就是神力切割器、神力切割板，还有切割垫。首先我们要介绍的是神力切割器，神力切割器的构造有一个安全垫片，还有一个让你任意切割你所需要的垫，你所需要的线条的垫片。如果你要让这个橘色垫片跟主机分离的话，这边有一个警示钥匙，要分开的时候你就要上右转，啊，箭头指向开的钥匙的图案，自然就可以把两个垫片分离。另外还有一个小地方是我们要更换刀片的时候，这边也有一个警示图案，也是往右推，它自然会打开。这时候你就可以把你的刀片倒出来做更换。一样，你要替换的时候也是啊，放进去橘色的箭头，压到钥匙密合的地方就可以使用。还有另外的转钮警示是这里，它是可以依你使用的纸的厚薄去调整，你这边去调整你刀片的深浅。另外我们介绍的是神力切割板，神力切割板在使用的时候要注意，要这个厂牌 Fisca 这个浮雕字要朝上，那它有各种的图案，可以依你本身设计的东西去做应用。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的是神力切割器与神力切割型板的使用方法。首先我们先准备好切割垫及你今天要切割的纸，还有切割型板。为了避免型板在切割的时候会移动，我们可以在底部做好圈状的纸胶带贴入底部，固定在纸上。接下来取出我们的切割器，因为切割器它的刀片是属于旋转笔刀，它是可以动的，所以为了避免你在切割的时候刀的方向不顺，因此你在使用之前可以在其他的地方从上而下先顺好刀的方向，再放于我们型板的边缘，再依照型板的边缘的形状慢慢的移动。
这样就可以切割好你要的形状，或者是你所需要的形状。顺便要提醒各位，在使用省力切割器的时候，开始尽量选在直线与线条比较滑顺的地方作为起点，避免在转角或转弯的地方做起点，这样子你在使用切割的时候会做出比较漂亮的线条。